第一课，冬日困境。嘿，安娜，你看到街道上有多少积雪了吗？嗨，约翰，是的，它看起来像冬季仙境，但也很麻烦。没错，我需要让雪远离人行道和车道。这里也一样，一直用铲子把它弄得筋疲力尽。我知道，你试过使用吹雪机吗？还没有，但我听说它们可以节省很多时间和精力。它们确实如此，它使清理积雪变得容易得多。我应该考虑买一个，你在下雪天有什么策略？我通常会尽量在车道挤满人群之前清理车道。这是个明智之举，当它新鲜时，铲起来会更轻。没错，你有什么防止积雪粘住的秘诀吗？我听说在下雪之前撒点盐可以防止它粘合。这是个好主意，下次我一定会尝试的。另外，放下防水布可以让事后的清理变得更容易。我从来没想过，这听起来像是一个聪明的解决方案。冬天可能很艰难，但想办法管理冬天会有很大帮助。完全是，在我们发现更多应对雪地的方法时，让我们分享一些小贴士。第二课，庆祝勇气。嘿，安娜，你昨天参加了毕业典礼吗？嗨，约翰，是的，看到这么多毕业生真是令人鼓舞。我知道，演讲强调了他们在面临挑战时如何表现出勇气。确实如此，许多毕业生在经历了艰难的经历后，面临创伤后压力。没错，他们坚持不懈并实现目标，真是太神奇了。他们的韧性值得称赞，他在逆境中表现出力量。当然，你注意到一些演讲有多激动人心吗？是的，他们分享了真正打动观众的个人故事。这使仪式感觉更有意义。你有什么精彩时刻吗？当一位毕业生谈到将痛苦转化为目标时，我很喜欢。太强大了，看到人们改变自己的斗争真令人振奋。当然，他鼓励其他人不管遇到什么障碍都要继续向前迈进。他提醒我们，在挣扎中我们并不孤单。没错，在困难时期，社区支持至关重要。我希望这些故事能激励其他人勇敢地面对挑战。我也是，庆祝成就，无论大小，都很重要。绝对可以，向前迈出的每一步都值得认可和表彰。第三课，克服挑战。嘿，安娜，我终于尝试了我提到的那个新食谱。嗨，约翰，太令人兴奋了，进展如何？起初有点具有挑战性，但我按照说明进行了。太棒了，你觉得哪一部分最难？时机很棘手，在烹饪不同的食材时，
我必须同时处理多项任务。多任务处理可能很艰难。你事先准备好所有东西了吗？ 是的，我先把所有的食材都切碎了，这使得跟踪变得更加容易。不错的策略，在厨房里整理起来确实很有帮助。当然，一旦我进入了节奏，感觉就更容易控制了。我能想象，你尝试了什么食谱？ 我用菠菜和蘑菇做了一道奶油意大利面，听起来很好吃，味道怎么样？ 出人意料的好，我为结果感到自豪。你应该是，烹饪可以带来回报，尤其是当你成功的时候。绝对可以。 我已经在考虑尽快尝试另一种食谱了。这就是精神，你有特别的想法吗？ 我正在考虑自制披萨，自定义似乎很有趣。披萨听起来很棒，你也可以尝试不同的浇头。 没错，我等不及要在厨房里再次发挥创意了。第四课，旅行计划。嘿，安娜，我想在6月15日出发去旅行，然后在6月23日返回。海约翰，这听起来很令人兴奋，你打算去哪里？ 我要去山上徒步旅行和放松一下。听起来太神奇了，你有特定的路线吗？ 是的，我想探索山脊步道和松骨环路。很棒的选择，我听说这些小径上的景色令人叹为观止。它们真的是。 我等不及要拍一些漂亮的照片了。摄影与自然完美结合，你独自旅行吗？ 我要和几个朋友一起去，分享经验会很有趣。那肯定会让它变得更加愉快。你还计划了什么？ 我们还计划萤火之夜和观星，你怎么看？ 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，没有什么比在星空下过夜更胜一筹了。没错，我们会带一些零食，甚至可能带一把音乐吉他。那会增添气氛，你为天气做好准备了吗？ 我查看了预报，看起来会很酷，但很明显。完美的徒步旅行天气，别忘了为温度变化打包衣服。好提示，我会确保相应的打包。你有兴趣加入我们吗？我很乐意，但那一周我还有其他承诺。 也许下次吧，我一定会和你分享所有的故事和照片。第五课，制定计划。嘿，安娜，你今天有空吗？早上好，约翰。是的，我有一些空闲时间。怎么了？我想。 我们可以去喝咖啡，然后赶上。听起来很棒，我很想听听你在干什么。
完美。你有最喜欢的咖啡店吗？是的，市中心那家新咖啡馆怎么样？我听说过这方面的好消息。我也听说过，我很想试试他们的特色饮品。我也是，我认为他们有独特的抹茶拿铁。哦，听起来很好吃，他们还提供什么？他们也有各种各样的糕点，我们可以吃点零食。好极了，咖啡和糕点听起来像是完美的组合。同意，你想什么时候见面？下午2点怎么样？这给了我们充足的时间。这对我有用，我一定要带上我的笔记本来讨论一些想法。好主意，我喜欢一起集思广益，它总是富有成效的。是的，工作时换个风景真是太好了。没错，我很期待，让我们充分利用我们的时间。第六课，互联网礼节。嘿，安娜，你注意到最近互联网礼仪变得多么重要吗？嗨，约翰，绝对是。由于互联网没有受到严格监管，因此用户必须承担责任。没错，个人用户有责任遵循计算机礼节，尤其是在在线讨论中。是的，尊重他人的意见和保持礼貌至关重要。您如何看待在线匿名？它可能是一把双刃剑，虽然它允许言论自由，但也可能导致负面行为。确实如此，人们在匿名时有时会感到有胆量说些伤害性的话。对，父母需要教育孩子了解他们在网上说话的影响。当然，教孩子在发帖前思考非常重要。解释共享个人信息的后果也很重要。是的，隐私是一个大问题。年轻用户通常没有意识到所涉及的风险。没错，鼓励有关在线安全的公开对话会有所帮助。当然，讨论现实生活中的例子可以使它们更具相关性。我同意，这一切都是为了在网上培养一种善良和尊重的文化。绝对可以，我们都应该努力创造一个积极的数字环境。让我们继续传播对这个话题的认识，这对每个人来说都是必不可少的。第七课，用餐选择。嘿，安娜，我昨晚去了那家新餐厅。嗨，约翰，听起来很好吃，你有什么？我吃了带鸡肉的辣咖喱，太神奇了。他们有素食选择吗？我不吃肉。是的，他们有很棒的选择，我看到了扁豆沙拉和蔬菜炒菜。这些选项听起来很好吃，
我喜欢扁豆，它们非常有营养。它们是，另外，它们是素食者的良好蛋白质来源。没错，我也喜欢尝试新的植物性菜肴。你有甜点吗？是的，我吃了巧克力慕斯，它既浓郁又滑腻。好极了，我本来会去买水果冰糕的，令人耳目一新。这听起来很适合夏天，下次我得试试。当然，餐厅提供多样化的菜单选择真是太好了。我同意，它使每个人都更加愉快地外出就餐。它鼓励更多的人探索不同的美食。没错，我很高兴能回去和你一起尝试一些素食菜肴。第八课，坚持的力量。黑安娜，你注意到在艰难时期脾气会如何爆发吗？嗨，约翰，是的，有趣的是，压力如何以不同的方式影响人们。有人说，在充满挑战的时刻，他们将更加努力地取得成功。绝对可以。这种决心可以带来令人难以置信的结果。但是，当事情变得艰难时，也有人试图放弃坏习惯。确实如此，压力会使一些人恢复不健康的应对机制。没错，这提醒人们，制定积极的策略是多么重要。是的，寻找建设性的方法来应对压力至关重要。你是做什么的？当我感到不知所措时，我喜欢跑步或打坐，它有助于我清醒头脑。很棒的选择，我喜欢写日记来处理我的想法和感受。这是一种很好的反思方式，写作可以起到很好的治疗作用。当然，这也是追踪进展和庆祝小胜利的一种方式。当然，在我们的改进之旅中，每一个小步骤都很重要。我同意，与支持我们的人在一起会有很大的不同。绝对可以，强大的支持系统可以帮助我们保持动力和专注。第九课，定义男子气概。黑安娜，我一直在思考性别的生物学定义与社会概念有何不同。嗨，约翰，这是一个有趣的话题，你这样说是什么意思？好吧，从生物学上讲，男孩在一定年龄会变成男人，但在社交方面，情况要复杂得多。绝对可以。当一个人承担责任并表现出成熟度时，他就会成为一个人。没错，这与行动和选择有关，而不仅仅是年龄。你认为成熟度的定义是什么？我相信它包括同理心、问责制和做出明智决策的能力等素质。这些都是很好的观点。照顾他人并对自己负责是至关重要的。是的，这也关系到理解和尊重不同的观点。对。
情商在人们如何度过成年期中起着重要作用。我同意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从经验中学习有助于塑造一个人的性格。重要的是要有导师和榜样来指导这段旅程。是的，积极的影响可以帮助年轻人理解成熟意味着什么。令人着迷的是，社会的期望如何影响我们对男子气概的理解？当然，随着价值观的发展，这种对话需要继续下去。我很高兴我们正在讨论这个问题。对每个人来说，反思这些想法很重要。第十课，改变习惯。黑安娜，你注意到家庭现在可以更轻松地买车了吗？嗨，约翰，是的。令人着迷的是，获得汽车的机会如何改变了我们的生活方式。当然，一旦许多人有了汽车，他们的习惯就会急剧改变。没错，它改变了家庭旅行和共度时光的方式。而且它使通勤变得容易得多，不是吗？当然，但这也导致了城市的交通拥堵加剧。对，更多的汽车意味着更多的挑战，例如寻找停车位。确实如此，一些家庭甚至开始改用公共交通工具。是的，拼车服务也变得很流行。这些选择可以帮助减少道路上的汽车数量。绝对可以，看看习惯如何随着技术而演变，很有趣。而且，重要的是要考虑所有这些汽车对环境的影响。是的，现在，许多人正在寻找环保替代品，例如电动汽车。这是一个积极的转变。它表明人们对可持续发展的认识不断提高。没错，想想未来交通将如何变化，真是令人兴奋。第十一课，烹饪创作。黑安娜，我最近尝试了主菜的绿色沙拉配香醋饺。嗨，约翰，这听起来令人耳目一新，你用了什么食材？我加入了混合蔬菜，樱桃、番茄、黄瓜和鳄梨。这些都是不错的选择，牛油果为沙拉增添了不错的奶油味。没错，而且香醋确实将所有口味融合在一起。是自制的吗？我发现自制的调味料味道好多了。是的，确实如此。我用了橄榄油、香醋和少许蜂蜜。听起来很好吃，我喜欢用蜂蜜来增添一点甜味。它使调味料更加平衡。你有没有试过做沙拉作为主菜？我有，使用坚果或奶酪等不同的浇头，真的可以发挥创意。对，我在我的里面加了一些羊乳酪和核桃，太棒了。这些新增内容使它既丰盛又令人满意。是什么激发了你尝试这个的灵感？
我想要一些清淡又健康的东西，尤其是在天气转暖的时候。这是一个明智的选择，在炎热的天气里，吃的清淡可以提神。绝对可以，我正在考虑今年夏天尝试不同的沙拉。第十二课，爱好与幸福。嘿，安娜，你有什么喜欢的爱好吗？嗨，约翰，是的，我喜欢读书、散步和与亲人共度时光。这些都是很棒的活动。你喜欢读什么样的书？我喜欢小说，尤其是幻想和神秘小说，它们太身临其境了。听起来很有趣，我更喜欢非虚构类书籍，尤其是关于历史和科学的书籍。这些可能令人着迷，了解过去如何塑造我们的现在很有趣。绝对可以，散步是放松和清醒头脑的好方法。是的，我经常去附近的公园，新鲜空气有很大的不同。我也喜欢在大自然中散步。你最近发现了什么新线路吗？我在河边找到了一条漂亮的小路，非常适合安静的散步。听起来很漂亮，与亲人共度时光也非常重要。我同意，无论是简单的晚餐还是有趣的郊游，它都能增强我们的联系。没错，我最近和朋友一起度过了一个游戏之夜，那真是太棒了。听起来很有趣，棋盘游戏确实可以将人们聚集在一起。他们确实如此，我认为为爱好和亲人腾出时间至关重要。第十三课，支持和建议。嘿，安娜，我一直在考虑实施我们上周讨论的一些建议。嗨，约翰，听起来棒极了，你在考虑哪些建议？我计划提高我的时间管理技能，并设定更明确的目标。这些都是好主意，你打算如何进行时间管理？我正在考虑使用计划器来组织我的任务，并确定任务的优先顺序。这是个明智之举，可视化您的日程安排确实可以帮助您保持正轨。没错，我还想为我的目标设定具体的最后期限。这很重要，它会营造一种紧迫感，让你保持动力。当然，而且我想确保定期检查自己的进度。这是个很棒的策略，反思自己的成就可以增强信心。绝对可以，记住，如果你在此过程中需要任何帮助，我会在这里支持你。我很感激，找人分享进展会有很大的不同。确实如此，让我们互相为我们的目标负责。当然，我很想听听你的最新进展，我也会分享我的进展。听起来像个计划，团结起来，我们可以取得更多成就。第十四课，摄影艺术。嘿，安娜，你试过摄影吗？
嗨，约翰，我喜欢摄影。一张照片如何讲述一个故事，真是令人着迷。绝对可以。你最喜欢哪种类型的摄影？我真的很喜欢风景摄影，大自然有许多美景值得捕捉。那你呢？我更喜欢人像摄影，捕捉人们的情感有一些特别之处。这很有趣。你有最喜欢的题材吗？我喜欢给孩子们拍照，他们的表情是如此真实和快乐。我明白为什么。你有没有尝试过捕捉坦率的时刻？是的，我喜欢那些，这就像冻结片刻而不摆姿势一样。没错，它使照片感觉更真实。你使用任何特殊设备吗？我使用的是数码单反相机，但我认为一部好的智能手机也可以拍出精彩的照片。完全同意，有时候一切都与视角和照明有关。是的，说到灯光，你更喜欢在黄金时段拍摄吗？当然，柔和的光线让一切看起来都很神奇。你最喜欢拍摄的时间是什么？我喜欢清晨，世界安静祥和。听起来很可爱。你有没有想过在展览中展示你的照片？我很乐意，与他人分享我的作品将是一次激动人心的经历。你应该去做，这是与其他摄影师建立联系的好方法。谢谢你的鼓励，我会认真考虑的。第十五课，与奥林匹克的联系。嘿，安娜，你知道电视版权支付了奥运会的大部分费用吗？真的吗？太迷人了，这到底是怎么运作的？好吧，网络花了很多钱购买游戏的播出权，这有助于为所有事情提供资金。这是有道理的。那么，如果没有这些资金，奥运会可能不会那么隆重地举行吗？没错。电视与体育之间的关系对于资金至关重要。你有没有想过电视对体育人气有多大的影响？绝对可以。奥运会等重大赛事吸引了数百万观众，这激发了人们对这项运动的兴趣。而且它也会影响赞助协议，对吧？更多的观众意味着更多的广告商。是的，各公司希望吸引大量受众，因此在这些活动期间，他们大量投资于广告。这是一个循环。你认为这对运动本身有好处吗？有可能。但有时他做出的决定更多的是关于金钱的决定，而不是运动员的福祉。没错，你有没有注意到任何体育项目因为电视报道而越来越受欢迎？当然，多亏了电视，沙滩排球和单板滑雪等运动变得越来越受欢迎。这很有趣。你认为不太受欢迎的体育项目争夺播出时间公平吗？这是一个艰难的平衡，每项运动都值得关注，但网络关注吸引观众的内容。
毕竟这是一项生意。你最喜欢看的奥运项目是什么？我喜欢体操，运动员才华横溢，套路也很有艺术气息。体操真令人着迷，我也喜欢游泳，看比赛总是那么刺激。同意，比赛的激动人心确实吸引着你。第十六课，无名作曲家。嘿，安娜，你听说过词曲作者福斯特吗？嗨，约翰，我听过这个名字，他的故事是什么？不幸的是，他在很长一段时间内都是一位不为人知的词曲作者，并且没有从他的早期歌曲中获得任何收益。太可悲了，他的工作获得过认可吗？是的，后来他的歌声声名鹊起，但他错过了经济利益。这真的很不幸，这么久之后看到你的作品受到赞赏，一定令人沮丧。当然，他似乎在没有意识到其潜力的情况下赠送了许多早期歌曲。他对此有何感想？他表达了什么遗憾吗？报道称他对音乐充满热情，但很难不为失去的机会感到痛苦。我能想象，你认为词曲作者经常这样挣扎吗？是的，许多才华横溢的词曲作者直到很久以后才被注意到，这是一个艰难的行业。确实如此，你认为什么可以帮助不知名的词曲作者获得认可？社交媒体可以是一个强大的工具，它允许艺术家直接与观众分享他们的作品。确实如此， YouTube 和抖音等平台开启了许多职业生涯。没错，看到新人才以这种方式涌现，真是令人兴奋。你最近有发现新的词曲作者吗？是的，我在 Spotify 上找到了一位年轻的艺术家，他的歌词非常动人。太棒了，我喜欢发现新音乐，他们的风格是什么？他们融合了民谣和流行音乐，创造了独特的声音，我想你会喜欢的。确实如此，革命对他们生活的影响是巨大的。请订阅、点赞并分享我们的频道。您的支持帮助我们创作更多精彩内容，谢谢。